过来消息来看，中华的教育大楼火灾造成4个人死亡，21人受伤。家属不满中华地检署并无起诉伫现场的指挥官。地检署是回应指出讲，家属若是无法度接受无起诉，会当依法提出再议。破怪讲我啥物不起诉，我就感觉讲足不服的，就是安尼。 不满中华地检署对几个指挥官做出无起诉处分，中华教育大楼案发生一冬瓜，家属等无因的期盼，加上无起诉的理由，互家属感觉是检讨被害者，拢互因未当接受。甚至内容还平铺直述的写道：浓烟上来后，火势也可能会随时窜烧上来。那换成其他消防队员，极有可能会选择先行撤退下来，除了是对陈之凡鞭尸。 家属表示，因为检察院的调查报告再调汇报，拢点出指挥系统相关人员有违法疏忽，手带对官无做到共警惕，会场总指挥官嘛无马上处理现场资讯，调度等等，因对中华地检署将近一冬瓜的调查结果是安尼，感觉失望。我们其实想问，所以坚守到最后一刻，没有被成功救援、不幸殉职的这些消防员，都是他们的错吗？ 而这些大队官呢？他们已经逃跑了，他们没有在现场做好指挥，这一些却被视而不见。律师表示，对这届的无起诉处分会阁提出再议。另外，消防权益促进会嘛表示，进前争取伫中华县政府徛牌宣誓改革嘛无共识，暗算发起群众募资，希望消防改革毋是画画尔。记者调李学凯台北仓报道。